这位移居新加坡50年、原籍槟城的大叔，从潮汕美食聊到新马饮食断层。新加坡的公共交通就特别好，我一年都回来10多次了，因为我喜欢这边的街边小吃，东煮自己做自己下手。它有我们所谓的古早味嘛，每一句都戳中我对好吃的定义，这是最真实的街头对话，也是一场穿越马新味觉的文化交流。我是 Sherry， 记得先订阅关注一下哟。它是山脚下，其实是风水挺好的，那边很多潮州人，好像槟城岛也是很多潮州人，所以这边的饮食呢，很多潮州人的影响。好像说粿条汤，那是潮州人的东西。对，每个人都有自己摩托车，都有自己的车，不方便。游客真的很麻烦。是，不像我的地方，我本来是槟城人我50年前移居到新加坡，新加坡的公共交通就特别好，5点就开始走到午夜了。你说世界上少有的，只有香港可能跟他。主要还好，就是马来西亚打车便宜。打车不是，其实你打车也可以，不然你就买一张这种才马币30块，很便宜。就随时一终身用吗？可以用7天。用7天。很划得来。我一年都回来10多次了，因为我喜欢这边的街边小吃。新加坡也多是吗？味道不一样。不客气的说，新加坡的就店租贵嘛，所以呢，做老板的就这边开一间，这边开一间，聘请外劳。外劳他自己都不泡咖啡，自己都不喝那个，它的味道。对。这边就是那些东主自己做，自己下手。他有我们所谓的古早味嘛。对。要是说他请我是个外劳，做的东西哪里好吃？好像一样的烧水，一样的咖啡粉。你我来泡就不一样，对吗？真的，这个我们上次在新加坡那个师哥就是这样的嘛，那个也是一个很有名的咖啡，他说他请的越南人，越南妹。我不是说要贬低，其实我已经变成新加坡公民50年了，吃呢，我觉得还是这边好，大三角也不错。博古城附近好像就有很多吃的。除非你们可能就是湖北湖南四川你们就喜欢那种重口味辣的。我去过潮州在旅点那个什么鸡然后问那个柜台说小妹潮州有什么东西好吃？那个人是湖北，那个东西好吃，一点都不辣了。我可以了解，中国幅员广大。每个地方都不同的，对吧？我们是重庆的。我去年才去了重庆、成都，还有九寨沟。我去重庆4次了。那你能习惯重庆的这种辣吗？我喜欢火锅，喜欢火锅要放香油，因为我老婆是东北人，他们是放芝麻酱所以就特别辣。对，而且吃起来特别甜。还有那些什么什么鱼这特别好吃。我最喜欢吃这宜宾的燃面。那个有点辣哟，这个有点辣，干的我进去我就说，老板给我2两。我会吃。那个燃面也好吃，对。其实四川很多东西好吃是在乐山。乐山吃钵钵鸡，对，还有那个豆腐，甜皮鸭，对，我都吃过。很懂没有，我是个吃货，是个老饕，是会吃的。我爸是民国的时候太穷了，我爷爷是个穷秀才，生计都有困难，所以我爸是长子，被派下来南洋，命很苦。我妈是本地的，娘惹，你知道娘惹吗？我知道。娘惹就是说明朝啦、清朝的时候下来的华人，就是几百年，混合了本地的一些习俗，所以他吃饭可能都用手抓饭，吃辣椒的。所以你要叫我吃什么我都行，我都吃马来饭，我都吃印度饭。我们就是多元的种族的背景啊。我中学我又去海外读大学到回来，所以我的背景比较复杂。
你叫我每天喝牛奶、喝羊奶都行，对吗？羊奶我们还是受不了，那个味道太重了。在这边待还是受不了，没辣的。对。然后反正回去第一餐肯定就是吃火锅。火锅，昨天就是去这。哎，好。好像我每天吃麦片，我都可以哦，因为我在澳洲10几年，几乎天天都这样啊，所以我说老弟哈，广东话有一句话说哈，人要脚踏实地了，广东话叫马死落地行了。如果马死了，你一定要下来走嘛。你要肚子饿，一地啊饭啊都觉得甜，对不对？所以别挑剔，对吗？是不是这么说？是，有道理，确实是。不过我们是有点悠哉闲哉啦，有点选择挑啦，我觉得这边的东西好吃。泰国东北的也不错。别去曼谷，曼谷它那个东西，它放的糖放的太甜了，不好吃。泰国东北靠近老挝，我们叫辽国啊，它就很正宗。冬阴啦这些东西啦，什么鸡皮啦、泡椒的啦，这些都很辣啊。生菜这样拿来吃，我觉得非常好吃，又很有营养，真的。我们只是每天大鱼大肉啊，不好。老天是很公平的，你知道吗？对，真的啊。其实我也觉得吃清淡一点好。对，我觉得马来人的那个有很少，不过蔬菜没有国内好吃。温带的地方蔬菜比较好吃，因为这边的东西好像说生菜，没什么味道。好像茼蒿，国内的特别好吃。对，这边茼蒿大叶没什么味道。没味道。这边呢，只有一样东西好吃，你也猜得到，那个蕨菜，榴莲。没有一个地方可以比得上这边的榴莲，真的是绝顶。国内很多人不懂，就买泰国榴莲。我觉得马来西亚好多种榴莲贵，泰国榴莲它相对品种。泰国的榴莲它还没有熟，它就采下来，所以它可以留很久。我在国内街头很多城市了，成都了、重庆，我看那些卖榴莲都已经爆了，就很多天，他们又用那个藏起来。其实不能吃，因为我们这边吃就做2、3天就要吃完了，不然它出水了，就很软的不好了。你来这边不会啊，就要6月来，6月就是划龙舟的时候，端午节你来，在中央山脉呢，那个彭亨州那个有马山湾，是不是那个金马仑？再过来一点，还得再过来。那个地方叫劳务啊，还是文东啦。不过他的东西都卖到文东，我知道文东，他很出名的那个文东江嘛。对，文东江。然后槟城呢，在佛罗山贝呢也是山，佛罗山贝也很出名。黑刺贵，黑刺好像是跟那个比其他的品种好像要贵很多。也不是很贵，好吃嘛。你比中国来说都便宜，对，便宜很多。你吃了，哎呀。言语很难形容特别臭，特别香啊！我还没吃过耶。真的，我说我们这边叫榴莲叫果中之王真的，它有点像乳酪，又特别。我们来马来西亚很多次，每一次都不对季节。对，不过有一次在东马的时候，沙拉沃那边还是买到了榴莲。我来吉隆坡买到的。吉隆坡买到的，也是差不多要过了。本身我不喜欢吉隆坡，没什么东西，而且公共交通很差，特别差。好像我现在要去日落洞的巴萨啦，我们叫板山啦，那边很多小贩，我最喜欢的这样的地方，这边咖啡，这边炒粿条，就送到缅甸来，而且现在有很多缅甸人在当那些小妹嘛，因为他国内打仗嘛，很多缅甸人。因为其实缅甸人很聪明的，他们英语说的特别好。缅甸的英语好吗？以前是英国殖民地嘛。缅甸是英国殖民过的吗？你不知道，因为那个50年代的时候，他的那个强人尼温将军其实他是缅甸华人，他就把自己封闭起来，好像以前中国的皇帝，笨的要死。对。好，你要走了吗？我要走了。好的。谢谢你啊。拜拜。玩的开心遇到你很开心啊。